真的太紧张了，今天晚上真的是1级戒备，1级警报，最高等级的警报。好了，朋友们，今天晚上我们差一点儿就要出现巨大的事故了。我们船上的电力系统损坏了，发电机不能工作了，然后没有供电了。然后像这样的话，我们可能都撑不过明天白天。而接下来航程还有5天的时间，所以这很有可能会导致我们退赛。哇，刚才太紧张了，我用了1整晚的时间试图维修好发电机，还有启动马达，然后我们的备用启动马达也损坏掉了。所以现在我又连夜的5夜的时间，把我们在南大洋损坏的水力发电机和水力发电机的支架重新组装起来。然后现在有一个好消息，就是终于恢复供电了，暂时解除了最高风险的警报，希望它能撑到终点线。所以真的忘带这个比赛，你看现在眼看就剩5天了，随时任何一点意外的事故都可能让你会退赛。所以不到终点线那一刻，谁也不敢说我们完成了忘带，时时刻刻都会有各种风险会发生。哇！不过幸好这个事故发生在临近最后到终点5天，如果再早几天的话，可能这个状况会更加的糟糕。因为如果船上没有电力的话，我们在海上可能根本没办法连续撑超过2天以上的时间，太可怕了！这是一个太可怕的事情，就跟丢掉桅杆一样的概念。而且刚才在午夜的时分连夜下水去组装那个水力发电机的支架，是一个非常冒险的行为。一点不亚于白天上桅杆。哇，真的提心吊胆的。不管怎么样，完成了。今天的元宵节让我记忆犹新，太可怕了。好吧，记录一下。